著名军事专家金灿荣透露，解放军曾用微波武器驱赶侵占山头的印度人。这种武器到底什么来头？前段时间，中印两军围绕着班公湖等地区的冲突引起各方关注。我军在高海拔地段不畏印军的无端挑衅，勇猛击退意图侵犯我国地界的来犯人员，也是让我们热血沸腾。近日，国内著名军事专家金灿荣教授在一次讲座中还揭开了此次冲突中的一个细节。据获悉，当时印军趁我军不备，抢占了2座班公湖的山头，让我军恼火，而上头下令必须夺回山头，并且还不能开枪。在不放一枪的情况下，解放军如何在海拔5600米的高原地区夺回山头呢？金灿荣教授谈到，当时解放军想到了一个奇招，他们利用微波武器将2座山变成一个微波炉，并让印军倍感不适，最终印军不战自溃，而我军用奇招夺取山头。那么问题来了，金灿荣口中的微波武器到底是个啥呢？根据维基百科上的解释，微波武器与激光武器、粒子束武器、声波武器等一同被归类为定向能武器。微波的频率在300兆赫到30万兆赫之间，频率的波长为1毫米至1米。经过对频率的调整，微波武器能造成不同程度的破坏，从引起人员耳鸣、头疼等不适症状，到引起设备信号受阻，甚至直接造成人员死亡以及设备报废。并且在微波武器发射的过程中，人员往往毫无察觉，堪称是杀人于无形的一种武器。据获悉，微波武器最早可追溯至2战时期，当时德国与日本在战场上显露败绩，为了逆转形势，两国开始研制一种高能量电磁波武器，用以杀伤盟军的人员以及摧毁设备。不过，直至德日战败，也没有成功研制出这样的武器。后来，两国关于微波武器的研究资料被美国与苏联获取，美苏两大国后续也展开微波武器研制的竞争。同样的，我国在微波武器方面的研制也不落下风。早前就有报道称，中国的微波武器已经投入实战，并且可以用于对美军 F-22等隐身战机进行探测。而在2016年，中国国家科技进步1等奖的获奖名单中，就有一个名为高功率微波反导系统的项目，被认为是取得国际领先的中国高能微波武器研究。这也说明中国在微波武器方面已经取得不小的成就，用来对付几个抢占山头的毛贼，肯定是绰绰有余。与激光致盲武器与次声波武器一样，低频率的微波武器可以在不对人员造成强力杀伤的情况下，让人在微波区域难以正常活动，不得不撤离。这和驱鸟器一样，而这种低频率微波武器由于难以造成人员伤亡，因此也常被用来作为警示性武器。因此，在不用热武器的情况下，微波武器的确是一种可以有效驱赶来犯者的工具。经过这次交锋后，印度人的确老实了不少，恐怕他们也已经认识到解放军各种新奇百怪的武器的确不好惹。今年8月份，解放军试射2枚东风导弹，效果如何？又给美军带来了什么样的影响？港媒揭露更多细节。今年8月份的时候，网传解放军在不同地方向南海试射了2枚被称为航母杀手的东风导弹，一枚东风21D与一枚东风26，引起了网络的热议。因为近段时间中美在亚太摩擦加剧，再加上那段时间美军航母频繁出入南海，解放军此举也被解读为向美国人展示火箭军打击航母的实力。据获悉，当时一枚东风21D从东南浙江发射，另一枚从西北青海发射，2枚东风导弹都跨越千里。那么后续情况又如何呢？据港媒南华早报报道，中方人员近日在接受采访时，首次透露了此次试射导弹的细节。据北京航空大学教授、战略问题研究中心主任王相穗透露，这次东风21D与东风26导弹的打击目标是位于西沙群岛附近的移动靶船，并且精准击中了目标。这也证实了这2种导弹拥有击毁水面移动目标的实力。之后，驻日内瓦的美军武官向中方提出了抗议，他们认为中国在南海试射导弹有击中美军航空母舰的风险，一旦击中美军的航空母舰将造成严重的后果。美国人认为解放军试射东风导弹是在向他们挑衅。从这篇报道来看，官方基本上证实了此事的真实性。有意思的是，就在9月份的时候，美国国防部发布了新的中国战略报告。报告指出，中国在导弹开发领域可能已经超过了美国。中国拥有多达1250多枚在地面发射的中程弹道导弹和巡航导弹，射程可达5500公里，而美国弹道导弹射程多为70公里至300公里。此外，中国的弹道导弹可拥有核打击能力，并且美国国防部认为，在未来10年内，中国的核弹头数量将会增加1倍。对于美军而言，他们最在意的可能就是能针对航母进行打击的弹道导弹。
美军的11艘核动力航母可以说是支撑美国军事霸权的基础，也是介入中国周边纷争的主力。而一旦能威胁到这些航空母舰，对美军的威慑作用相当大。一般而言，拥有固定弹道的导弹要击中移动的目标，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况且，美国的航母拥有强大的防御网。不过，中国的东风21D 与东风26拥有精确制导的打击能力，可以在发射后准备找到正在行驶的美军航母。一旦有一枚导弹击中航母甲板，将给这艘航母造成很大的破坏。这也正是因此，这2枚导弹才被称作航母杀手。当然，美国人的抗议是毫无道理的，毕竟我们的导弹没有落在美军的航母上，也没有落在美军的军事基地里，而是击中了我们自己海域内的移动船只。这放在哪个国家都是正常的军事演练，这种抗议只会让美国人显得心虚罢了。美军将 F-22 战斗机部署在关岛地区，为何如此？美国的另一家媒体或揭露出美军真实目的。近日，美军为了早日实现他们重返亚太的计划，再次向该地区部署了他们的空战利器。环球网消息，据防空博客网站报道，美军于近日向关岛安德森空军基地部署了一批 F-22 战斗机。据了解，这批 F-22 战斗机将会为美军太平洋司令部执行战略威慑、区域训练等任务提供支持，并且它将与美国的伙伴国以及盟国在西太平洋地区共同执行一些任务。由此可见，美军这次是要再次提高他们在亚太地区的威慑力。但是，亚太地区又有什么样的强力武器能够使美军派出他们的王牌战斗机呢？随后，笔者从美国的另一家网站中寻找到了蛛丝马迹，该网站似乎揭开了美军在关岛地区部署 F-22 战斗机的谜底。美国 The Drive 网站报道，美国的2家公司于近日完成了被称为世界上首次战斗机飞行员和人工智能虚拟战斗机之间的空战测试。这项实验能够让美军战斗机的飞行员与其虚拟对手进行作战，以此来增强美军飞行员的空战技术。虽然说这个项目从表面上来看平平无奇，但是通过仔细的了解，我们从中发现了一些端倪。美军在使用这款增强现实技术实战化的训练设施进行训练的时候，该设施模拟出来的敌方战机竟然是我军的歼20战斗机。由此可见，美国此举是项庄舞剑，意在沛公。表面上是为了增强美军飞行员的空战技术，实则是为了寻找到对抗我军歼20战斗机的方法，同时也说明歼20已成为美军的心腹大患。通过这则消息，我们不免能够猜到，美军将 F-22 战斗机部署在关岛的最终目的，很有可能是想以此来对抗中国解放军的歼20战斗机。不得不说，美军居心叵测，但是他们真的能通过这种设施来找到对抗我军歼20战斗机的方法吗？显然，这一点是行不通的。首先，歼20作为我军目前最为先进的战斗机，它的各项数据的保密措施都非常严格，美军无法得到歼20战斗机的真实数据。所以说，就算是美军飞行员在这一设施里找到了对抗歼20战斗机的方法，在实战中，他们找到的方法很可能也行不通。并且还有一点就是，如果中国与美军在西太地区发生争端的话，那么美军的 F-22 战斗机很可能无法见到我军的歼20。毕竟等到那个时候，被称为关岛杀手的我军东风26导弹将会直接对部署在关岛地区的美军基地带来巨大的打击，届时美军的 F-22 战斗机将无法起飞，更不用说直面我军歼20战斗机了。美国、俄罗斯高超音速武器相继被越南媒体爆出丑闻，为何中国的东风17或能成为世界唯一？敬请关注本期军事热点。前不久，美国方面测试了他们的高超音速武器，并且他们还一度吹嘘自己的高超音速武器成为了世界最强。然而，就在他们为此感到沾沾自喜的时候，越南媒体却爆出，美国方面试射的高超音速武器并没有达到高超音速的标准，该武器飞行末端的时速根本没有达到高超音速武器。因此，越南媒体的这一篇报道引起了不少读者的一片哗然。由此可见，美国方面这次又打脸了。俄罗斯方面看到美国打脸后，紧接着就宣布了自己的下一次高超音速导弹试射计划。有俄罗斯媒体透露，锆10高超音速导弹的下一次试射将会定于今年的11月，届时它将会使用北方舰队的戈尔什科夫海军上将号护卫舰进行发射。这次试射的目标打击目标为敌方航母的模拟目标，并且俄罗斯方面预计新测试的锆10高超音速反舰导弹的射程将会增加到上次试射射程的1倍以上。然而，就在俄罗斯方面透露这一消息后不久，越南媒体却揭露了锆10高超音速导弹的真实面目。据越南网站报道，经过专家们的确定，戈尔什科夫海军上将号护卫舰发射了锆10高超音速导弹，实际上是前苏联制造的奥尼克斯超音速反舰导弹。
不仅如此，西方媒体也从俄罗斯国防部发布的视频中发现了猫腻。有美国专家称，俄罗斯锆石高超音速导弹的机头部分非常狭窄，整体形状不成比例，与格尔什科夫海军上将号护卫舰上次发射的导弹完全不同。但是上次发射的导弹却与前苏联研发的奥尼克斯导弹却有相似之处。由此可见，俄罗斯的锆石高超音速导弹试射的事件很有可能也是一场骗局。因此，这一消息一经报道后，就立刻引起了不少网友的热议。其中有网友说道，只有中国才拥有世界唯一的高超音速武器，这是为什么呢？据分析，俄罗斯锆石高超音速导弹的试射丑闻让不少人开始怀疑，俄罗斯其他的高超音速武器是否也是一场骗局。毕竟到现在都还没有服役，是不是因为俄罗斯自身对它都充满着怀疑的态度呢？美国就更不用说了，他们的高超音速武器一直都在处于试验阶段，然而只有中国的东风17高超音速导弹正式入役并部署了，这一点就能证明只有东风17才是货真价实的高超音速导弹。